下一题，回答这些问题。第一个，长治岛线由东向西电流，岛线上方磁场 B， 我们定右边是东，那个所谓的上面，前面是北，然后呢，电流要由东向西，然后是要 B， 电流由向西，握住，握住呢，原向绕，在上面呢是纸面外流向纸面内出，然后就是流进去。下面是流出来，然后也记得要做切线，切线，所以答案就是北边，答案就是北边 ，OK， 所以答案向北。那请问你牵直方向导线，电流由下而上，观察看什么方向？电流由下而上，然后比，表示代表是由下而上，你看上去手怎么绕的？手怎么绕的？手是逆时针绕，所以答案是逆时钟方向。请问你南北向的直导线通电流，发现上面向东偏，则导向电流方向。如果你不会正常的好好比，反正我导线是南北向，电流就只可能南向北或北向南，你就先假设它是南向北，然后看一看南向北的上方时针会不会向东偏。会向东偏，就它。那、如果不会的是另外一个答案，反过来就好了。啊，如果你不会直接看，你就反过来做，从假设它南向和北向南去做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样定好，好定下去。然后呢，你现在在上方，你的手指头要指向东边，所以要这样子握，这样子握，你绕在上面才会指向东边嘛？这什么意思？南向北，所以电流是南向北。南向北，我讲过嘛，不会比就本来就自己先假设南向北或北向就可以了。下面这个跟前面一样，但是有个小问题。这个题目跟前面一样，但是有个小问题，注意一下那个小问题就可以了。我用半边上的电子，哦，好贱哦，南向左手电子，南向左手电子哦，超好，别比的哦，南向北也是这样。7。对，就用会测的，懂吗？不知道，你做。为何你不猜呢？你觉得什么？我们定好，北方直针在导线的下面。注意的问题是，它给的是电子由南向北，表示电流由北向南。所以电流要由北向南，那问的是下方，下方一切切到我们的右边，右边哪一边呢、啊？右边东边，所以答案选向东。同理，下一题，电子流由下而上，你看起来什么时钟？电子流由下而上，你看起来什么时钟？24。顺时钟，顺时钟，请坐。你是脑残吗？算是面色的。电流向上，表示电子流向上，表示电流向下。所以呢，手往下，看到什么顺时，手怎么翘的？顺时钟让。所以答案叫顺时钟。所以答案顺时钟。最后一个也是一样，反正就是电流就一定是电流一定是南向北或北向南，但是要注意小问题，注意小问题。来，这一位叫做16。坐。定好北方指针在下面，你告诉我指下面指针要向东，所以我要这样子握，下面才会向东。可是这什么方向？电流方向。
电流方向是由北向南，所以电子呢由南向北。这三小题的共同问题就是，他给的都是什么？他问的都是电子，要记得要反过来，要反过来，就是所谓的小陷阱，请你要注意啊，要注意。